宜兰县长候选人林姿妙的口才不佳，多次成为媒体焦点。而这2天，她身边还因此出现了咳嗽姐，引发话题。因为昨天林姿妙被媒体问到了，为什么就唯独她不参加公办政见会呢？林姿妙一时答不出来，而旁边政公所的专员却突然猛咳嗽，然后赶紧把林姿妙带走。这是在救驾吗？今天陈欧珀阵营特别送上枇杷膏慰问。请林姿妙小姐上台发表政见。宜兰县公办政见发表会，林姿妙持续缺席。前一天被问到为何不参加时，一脸茫然的画面仍在政坛发酵。今日下昼敢毋是到迄个政见发表嘛？是今日下午嘛，今日下昼嘛。被问到答不出来，这时旁边突然出现持续不断的咳嗽声，林姿妙一时还反应不过来。没有政见发表会。谢谢啦。旁边咳不停，连咳了8次，林姿妙才惊觉要赶快离开。定格来看，现场疯狂咳嗽的就是这位穿着风衣的咳嗽姐，正是宜兰罗东镇公所专员尤美兰。疯狂咳嗽还被网友哭诉，说她就像周星驰电影《九品芝麻官》当中这位，咳到连肺都吐出来了。咳得这么累，对手陈欧珀团队贴心准备罗汉果枇杷膏，要咳嗽姐好好照顾身体，讽刺意味相当浓厚。如果真的感冒要看医生了哈，那如果是说没有时间看的话，我们可以送他枇杷膏。那如果是一系列的不要他的候选人讲话，那对于脸相信是没有办法交代的。昨天一时不小心被口水给到了，那所以就只好一直咳嗽。就咳嗽的过程当中，不知道原来电视台的那个摄影的收音这么好，就影响到了现场的一个访问的状况。有提醒我说，应该要多喝点蜂蜜柠檬水，所以今天我已经狂喝了很多杯了。谢谢大家的关心。是不是你那个时候是在跟镇长打趴子说，请他不要再讲了？我真的是口水也到。咳嗽姐一系爆红，还知道搭配流行的蜂蜜柠檬话题，辩称是被口水呛到，绝对不是跟林姿妙打 pass。但林姿妙答不出记者问题，当场落跑，已经不是头一遭。谢谢啦，大家哈，大家辛苦了，大家辛苦了，谢谢。谢谢啦。只要林姿妙语塞，竞选团队就会出面解围，将她带走。咳嗽姐掀起话题，也为平淡的宜兰选情增添卖点。民视新闻黄富义宜兰报道。